张智霖与微电影《时差》的导演梁华生和编剧陈淑娴出席记者会，活动上还播放张智霖早前到葡萄牙拍摄的咖啡广告。张智霖表示最近常到欧洲等地工作，还指十分喜爱巴黎，有意将来在当地定居及置业。张智霖开心表示，在广告中的外籍女友是自己十分欣赏的，这也令他回忆起在外国求学时期的一段未敢表白的感情。我在欧洲念书的时候，真的我很喜欢一个女生的，是一个洋人，很久以前的事情了。然后自己一直没有勇气去跟她说话，连说话的勇气都没有。现在想起来是很遗憾的一件事。另外，张智霖从北京拍完电影《白狐》返港，对于日前出现的禽流感疫情，他也是十分关心。除了表示自己会注意卫生方面，也呼吁大家要把个人卫生做好。我自己也会很小心去吃东西啊，然后也会尽量不要去人太多的地方吧。在香港应该 OK 吧，然后小朋友始终也要上学，那上学就会有很多人，所以这个希望大家都会注重那个卫生吧。